彩虹列车驶入凯武世界，正好这座城市没有被暗影路线占领。借着这个机会，来斗一行人决定好好放松一下，准备前往榴莲姐的甜品店品尝美食。途中还碰巧看到起始之女在跳街舞，谁知这时欢乐的时光被一群怪人打断。小五见状赶紧疏散民众，可来斗五人对此并不害怕。只见五人掏出变声器摆好姿势，下一秒傻成匆匆忙忙赶了过来，果断掏出限制器驱动锁种。就这样，双方同时变身震惊彼此。列車がぐるぐるってオレンジが頭に。お前ら何なんだ？お前ら何なんだ？いやお前が一番何なんだよ！鼹鼠怪人来自地底帝国8代，为了计划不被妨碍，怪人当即决定摇人助阵。只见他用双手刨地制造拉链，连同赫尔海姆森林放出抑郁者。不过对方不分敌我胡乱攻击，让鼹鼠怪人吃亏，被迫挨打。趁着这个机会，特级者与凯武共同出击，协力对付眼前的敌人。只见傻成拖着怪人进入海姆森林，来斗见状也一脚油门跟了上去，将外面的战斗交给伙伴们。随即假面骑士龙旋赶到战场，只见特级者进行列车换乘，切换颜色，让敌我双方傻分不清楚。眼看小兵被清扫殆尽，鼹鼠怪人选择见好就收，果断遁地逃离现场。另一边，来斗进入海姆森林迷失方向，见到一旁的果实突然嘴馋，正当他要摘下准备品尝时，红太立马开枪阻止他的行为，随后再解除变身与来斗相识。画面一转，光石向战队成员说明城市的情况。如果鼹鼠怪人制造更多的次元门，那么空间裂缝里的怪物将会席卷城市，到那时百姓将陷入水深火热之中。为阻止这一切，主角们必须想好应对之法，决定先找出怪人将其消灭。于是来斗热情邀请他先去列车上坐坐，但碍于对方没有通行证无法上车。这时假面骑士的好朋友明龙出现，而他交给红太一个通行证，手中的玩偶也发出声音，让来斗去向劝问好。说完便转身离去。有了通行证，红太如愿以偿进入列车。面对同样有手偶的列车长，红太以为最近都流行这种手偶腹语，结果就遭到了劝一顿吐槽。很快伙伴们返回车厢，来斗见状呼吁大家去帮助红太，一起打倒怪人解救城市，但红太表示拒绝。对于眼前这些还在寻找家乡的新朋友，傻成明白这座城市的情况较为复杂，他也不愿意把来斗五人牵扯进来。说完便离开了列车。这么好看的视频，当然要和女神一起看了。说到女神，让我想起了正在进行的虎扑女神大赛，像刘亦菲和张雨霏的1v1 PK， 你更喜欢谁？现在点击左下角链接，即可为自己喜欢的女神投票。对阵组中票数较高的将进入下一轮 PK， 活动时间8月24日至31日，快献上自己宝贵的一票吧。与此同时，鼹鼠怪人再次刨地试着召唤8蛋怪人，没想到失败，打开了海姆森林的拉链，又一次撞见了抑郁者，遭到对方双脚践踏瘫倒在地。随后怪人来到城市大闹一场，为了保护城市里的居民，来斗五人还是决定去帮助红太，果断踢出一脚踹飞抑郁者。紧接着特级者到齐完成变身，出发前进，玩起了推火车游戏，逼退怪人后再分散站位，拿起武器迎面对敌，挥出斩击暴揍对方。就在双方打得热火朝天时，一旁看戏的小五突然被一群怪人盯上，红太还没来得及支援，这些怪人就被来斗一人全部击退。尽管红太不想让他插手此事，但是热心的来斗无法坐视不管，转身投入战斗继续对敌。来斗的行为让红太改变了想法，他尊重五人的选择，也向他们表示感谢。随即傻成装配限制器完成变身，只见小光和美旭嵌入瞄具列车，蓄力释放列车斩攻向怪人，伙伴们也相继装配列车，发射跟踪列车导弹重伤敌人。眼看情势不妙，抑郁者便盯上了一旁的海姆果实，果断上前将其一口吞下。果实的能量赋予他第二次生命，使得怪人身体巨大化，这让没见过世面的红太和鼹鼠大吃一惊。眼看敌人就在面前，红太果断上前开始对敌。与此同时，特级者驾驶列车合体特级王出战，装配运载列车与油罐列车，挥出双拳打得对方节节败退。双方交战的动静太大，也引起了世界树塔的注意。只不过贵湖主任似乎没察觉到这一切。巨大なロボがでっかい怪物と戦っている。そんなバカな話があるか。仕事に戻れ。みんな疲れているのか。随即特级王动力全开，一拳将怪人崩倒在地，紧接着再将油罐列车装入手臂，发射列车必杀贯穿敌人的身体，轻而易举赢下战斗。而地面上，鼹鼠怪人竟将计划全盘托出，声称目的就是将8蛋的怪人军团送到地面，统治世界，成为霸主。红太一听当即火冒三丈，果断出击准备解决敌人。意识到自己不敌对方，鼹鼠怪人立马刨地掀起阵阵尘土，干扰凯武的视线，让自己顺利开溜。